像那个，今天的月亮漂亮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探海烟阿峰。昨天我们喜提这个大游艇，其实说真的，我们心情也非常的兴奋。然后呢，也看到很多网友对我们的祝福，在这里阿峰表示非常的感谢。这个快艇虽然回来了哦，但是现在天气呢还不适合我们到大圣廊那边去，我们先静静的等待几天。然后今天呢，我们几个人相约过来搞点螺，大家都觉得这个螺好吃，我们搞一餐吃的就回去了，干活了。看来今天是没有牛眼螺了，猪仔螺可能要搞一波回去搞凉拌。这个猪仔螺比较漂亮，收起来。多少了？有多少了？啊？还可以嘛。等一下涨潮才多了。对，现在还没到时候，我是怕离你们太远。对，一起在这边搞吧。哇，这个海胆大又肥，嘿嘿。哇，这个猪仔螺超级漂亮，收了。被他跑了一个，哎呀！
黑齿蟹。哎呦，鱿鱼！你怎么抓的？我就想钳它。我看到2个都没抓到。你有我就记住啊。可能要上去休息一下，现在潮涨得太慢。啊，看一下我抓的，哎呦，好多黑齿蟹哦！这种黑齿蟹吃起来爽啊！这么大的钳子，哎呀，我看见好多挺大的。所以我看到就抓了。我看见2条虎头斑。现在潮水还不到，涨潮今天涨太慢了。这个大水螺还没出来，我们先上岸休息一下。我回去买点东西过来吃当宵夜。现在应该都11点钟了，都上岸了。漏得干干净净，漏得干干净净。等一下再抓，我先去买点吃的过来，等那个大潮上来再搞。没有大水螺现在。对，我说看这螺怎么那么小？对啊，大水螺还没上啊。都是九仔螺。哇，你抓的太少了。对，我抓的那一次都比你这个多好多。现在是宵夜时间到了啊，中场休息。来，宵夜。看看峰哥带了什么好吃好喝的。我们几个人搞笑哦，大半夜的在这里宵夜，在海边。啊，吃完了继续搞它。这才有情调嘛。冰一下。这水太冰了，放在海水里面冷却一下。把我们带来的垃圾必须要带回去。开搞，我们现在又下水继续干了，要多抓一点才得了。煮熟了还是有希望。大水螺出来了。走了，上岸找他们。现在应该都凌晨2点了。哦，这个大水螺，哪个是大水螺？啊，这种吗？我们叫大眼鸡。现在是涨大潮，我们叫大水。哦，就是有大潮的时候才来。对，那水涨高了，我们就叫大水螺。哦，这样。嗯，我这里应该有30斤哦。有，这里有。这是今年夜潜以来摸的螺最多的一次，不过也很拼了，今天搞到现在凌晨都2点钟了，我去，可能都不止哦。等老表他们上来，应该都2点半啊3点钟了。老表他们还在，我等他上来就回去了。拼死拼活拼到30斤的螺，卖掉的话也就300块钱左右。上来一个，可以了，就差老表了。你还跑了？哎，跟你拼了！喂，看一下老表搞了多少？哦，也好几斤了，是吧？黑螺出来了，黑螺。人家的刀工多好啊！好。多的是呢。有一帮志同道合、兴趣一致的人，真好。一言不合就搞到凌晨3点。怎么没有一点睡意呢？好玩呗！我们今天4个人摸着螺回来，本来想搞个宵夜的，没想到临时我们改变了计划，现在都凌晨差不多3点钟了。那我们今天就先到这里啊，明天再处理这个螺了。好了，先这样了，拜拜。